去吧，送给七七吧。哈哈，姐姐送给你的，喜欢吗？进去玩吧，外面很多车。你这个书包准备去哪里呀？啊，一个姐姐给你的，这是放这里，放这里，放这里。来，拿吃，拿你好，姐姐。还有去帮你吃吧。尝一口，然后吃饭，吃完饭就吃饭的。来，快点快点，让爸爸来给你吃一口，就要吃饭小了。妹好小。刚好遇到七七生日。可以吃一口吗？啊，谢谢。姐姐不得吃我的。琪琪有自己的。王小琪进来吃饭了，吃完饭就开始吃。好便。不要，不要吧。你有好大一块蛋糕等着你吃，是不是？对呀。嘛，哎呀，好大個，咁冇睇牛豬啊？對唔對？我也。有就行了，你吃。他吃完了。这一块全部水果都是我吃掉，就是剩面包给他吃，都是他吃的。哦，妹妹也好厉害哦，安姑也好厉害哦，自己一个人默默的干饭，就剩一点点了。第一名。吃饭有这么厉害就好了。我们的钟大师又开始进化了。这段时间安姑不是安锅啊，小妹很喜欢吃这个蒸蛋。蒸蛋，丽琴蒸的水平越来越好了，有那种吃布丁的感觉啊。这次也没有加盐吧？没有。就加了一点点酱油，非常漂亮。一天吃2个鸡蛋，看一下坚持到这个月底，她能不能增重1斤了？你这么搞笑的？已经咳嗽咳了20几天了，换了4、5个医生了吧，都不行。刚刚又再去看了一下。然后他的肺就没有发育好早产，然后又。也是到了那个百日咳的时候了，哎，麻烦。对，有百日咳这种说法的。有百日咳，那也是100日了，现在都1岁多了还百日咳。可能过了这一关之后，他就会迅速拉高体重了吧？你要了吗？很热吗？哎，给他脱衣服又不是，又怕他着凉，穿多了他又生气，难搞。还要不要？你看他表情都知道他要啦。他刚刚喂他又不要。不要了。小梅现在就是差一个契机而已啊。前段时间他看到了非常想要的玩具或者吃的放在沙发上，他直接就从这里一直爬到沙发上，然后握着沙发扶着沙发，自己一个人就站起来了，就是差一点契机，要有那种他很感兴趣的东西，他就能站起来。你现在对相机感兴趣？哎呀，这是谁呀？谁来的呀？谁？他对自己真的超狠的，2、3天没剪指甲又长长了一点点，他都能把自己抠成这样。一下子没留意而已啊。他长的指甲很快。之前真的感觉每次都没蒸熟，以为太嫩了，放了太多水了，结果是时间不够。这是真的最完美啊！我感觉你蒸给小妹吃的就很好，蒸给我们吃的就不成样子。什么时候？我都没有蒸过一大锅的。一口一口吃。
现在他都不怎么想吃奶了，他宁愿吃这些大人吃的食物，什么香蕉啦、鸡蛋啦，还有饼干啦，他都很爱吃。这么一大份了，差不多就给他吃完了。吃完这个，他也还要吃奶的。你喂这么快，他吃得了吗？你看他吃不吃得了？你看一下子就没了，很滑很嫩呐、一下子就没了。我都想吃了。我在抖音上面重新注册了一个小号，专门用来记录自己的爱好的，种植无花果啦，还有种植葡萄啦，都会在上面发。大家有兴趣的可以到我的主页看一下。以后我这个账号就比较少发这些了吧，因为也不太垂直。哇，一叶一果，这里也是。下面也繁殖出来很多果苗了，现在不太多。如果到了年底多的话，大家需要我就给大家寄一点。我也要不了这么多苗子。在3天前呢，我给它做了个打顶，就把上面的顶给掐掉了，让它促进分支。结果呢，全部都是分支，一个果子都没有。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，这么小的一段就出来7个分支。很恐怖啊！它的繁殖能力太强了。葡萄生长也很快，已经到顶了。我已经把最上面的给掐掉了，不要让它继续往上长，不然就影响到人家邻居了。下面还种了一些水果胡萝卜，也长得还可以啊。差不多吃完了吗？哦，太厉害了！用黄豆酱煎点土猪肉吃，哇，好香啊！那个肉煮弄了，弄了。怎么了？你鼻子上面好像有东西，上面鼻子鼻梁。不舍得给我吃肉。这是例行煮的，感觉味道还可以。说了中午就我煮，就不用浪费一顿肉。玩手机玩过头了嘛，没办法了。也有一段时间没有煮蛋糕给安姑吃了，今天可能在学校里面没怎么吃饱，一回来就开始闹，闹。你也要闹是不是？等一下给你吃。其实昨天吃了他妹妹的蛋糕，今天还想吃。还得是这种钻头，打得非常细腻。家里面的烘焙材料全部都已经用完了。之前例行是打算从此不再触及蛋糕领域，结果还是忍不了，完全忍不了。说好了减肥，算了吧。人生在世几万天，能开心一天算一天。玉米油没有了，用猪油代替，这个方法是可行。另外呢，低筋面粉也没有了，用的是糯米淀粉代替，那个方法也行，但是这两种一起代替行不行就不一定了，因为这个气泡看起来非常的大，正常是没有那么多气泡的。等一下再搞卫生了。
哎呦，开工！看着还行。呵呵。哇！爸爸给你做的，喜欢吗？喜欢。爸爸做的很好吃。还行吧。这是糯米粉做的，是啊这，个感觉更胖，有点区别，确实有点区别。我的还是要很蛋糕粉吧？是啊，蛋糕粉会好吃一点。走吧，出去吃。比起说它像蛋糕，我觉得更像是糍粑，像糍粑多一点。啊，真的耶，更高耶，高点。哎呦，还分层，还行啊，还挺有食欲的。还分层的。对啊，爸，直接就分成了2层啊。它下面那一层沉淀的是什么？我也不知道，好吃。这是糯米了。嗯，真的很好吃，很香。我知道了，下面这层就是蛋清打发的，下面一层就是糯米粉沉淀的。应该是，但它真的很好吃，我感觉比普通蛋糕还好吃，我觉得这种更胖。很容易发胖是吧？嗯，我不喜欢。哇，好棒啊！不喜欢吃糍粑我喜欢，我觉得这个味道非常绝。 ，Q 弹的。对，它有两种口感了，就是不好复制。我想重新再做一次一样的款式的话，就一模估计一样啊做不出来。，就是用糯米粉做就行了。哇，真棒！你有没有点太乱来了？有个叫奶油小贝，它是蘸一点沙拉酱，再蘸一点肉松，这2个材料我都买好了。就你们不太喜欢吃，不要搬出。你们不太吃那种咸口蛋糕嘛，我就一直没做。妈妈，把它封存好搬过来，是可以保存很久的。搬过来呀。吃了一块又一块，8寸的一下就能解决掉。好吃。好，喜欢我们的视频请关注我们哦，拜拜。